据环球网4月20日报道，捷克第一副总理兼外交部长哈马切克19日向媒体透露，捷克驻俄罗斯联邦大使馆几乎已经不再运转，目前已基本陷入瘫痪之中。哈马切克在新闻发布会上指出，当俄罗斯要求捷克大使馆的20位外交人员于24小时内限期离境后，大使馆事实上就已经陷入瘫痪，这对布拉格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目前驻俄大使馆内仅剩5位外事工作人员，这些人仅能保证使馆领事部门的运转，政治经济等部门已经被迫关闭。但哈马切克还称，俄罗斯驱逐20名捷克外交官的事情不会就此完结，布拉格方面可能将会对莫斯科采取进一步的外交措施。今年最大的互助外交官事件于上周爆发，4月15日拜登签署了对俄罗斯的制裁令，制裁了俄罗斯32个实体和个人，并驱逐了10名俄驻美外交官员。除此之外，捷克、波兰和乌克兰也跟随美国分别驱逐了18名、3名和1名当地俄罗斯外交官。本着外交对等的原则，俄罗斯外交部随后宣布驱逐同样数量的美国、波兰、乌克兰驻俄外交官。但对于捷克，俄罗斯方面则驱逐了20名捷克驻俄外交官。对此，捷克方面表示不明白为何俄方驱逐的人员要比捷克驱逐的多两名，他们认为俄方的行为不符合外交对等原则。